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感冒咳嗽是一种气道变应性炎症，是非常常见的症状，几乎每个人都经历过，有时候还会延续很多天都没痊愈，让人非常难受。今天，小编将跟大家分享一个对改善感冒咳嗽非常有效果的食材，那就是这个百香果。大家可能会觉得这个百香果为什么皱皱的，是不是坏了呢？其实，这种皱皮的百香果更香甜，表皮光滑的百香果反而比较酸。百香果含有非常丰富的天然维他命 C， 另外还含有丰富的钙、磷、铁和多种氨基酸等物质及微量元素。百香果的营养成分丰富，在感冒咳嗽时，可以适当的吃点百香果来为人体补充营养。百香果有清除肠道垃圾的作用，百香果当中的超纤维可以深入到肠胃中最细微的地方，经过活性基因吸收体内有害物质，并将其排出体外，而且还可抑制有害微生物在消化道的生长。它对排除体内毒素、整肠健胃、改善机体的营养吸收功能具有显著作用。肠道毒素没了，就能预防疾病，提高健康水平，整个人会变得神清气爽。如果将百香果跟蜂蜜一起食用，改善感冒咳嗽的效果非常好。百香果的果汁有生津止渴、化痰止咳和消炎镇痛的疗效，所以对于感冒咳嗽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但是如果只是单单食用百香果的话，效果没那么好。建议大家将百香果跟纯蜂蜜一起食用，它的效果会大大加倍。蜂蜜有消炎的作用，对嗓子疼痛和咳嗽有很好的缓解之效。而且蜂蜜能清肺化痰、润咽止咳，对呼吸系统疾病有较好的功效。天然蜂蜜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，可以帮助对抗感冒引起的感染。因此，在感冒咳嗽时，可以适当的吃点蜂蜜百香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伤风感冒，还能为人体补充营养。蜂蜜百香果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用刀子将百香果切开。然后放入少许蜂蜜，这样搅拌，然后用汤匙挖出果肉和籽，这样直接食用，它的口感非常好哦。怕酸的人不用太担心，因为有加入蜂蜜，所以吃起来酸酸甜甜的，非常美味。不能接受这种吃法的人，也可以将百香果和蜂蜜一起泡温水喝。最后有一点大家要注意，百香果不宜大量食用，其中的酸性物质可能会刺激肠胃，引起肠胃不适。一天食用1颗就足够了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